送俾大家，Together。哇！呢條片都正啊！我呢條片係手機抄翻晒啲舊片啊出嚟。偶爾碰上刻板於一起，驟眼就去到這裏，沿路變身幾位知己。你我各有開心跟傷悲，不緊要，聊是鬥非，夢幻過關都有你。係我哋，係我哋，同時有些怨氣，為了不起，煩惱不爭執不要記，就踏上各位，有了下世，快為交情使我着迷，我要分你自然，路上我心位，贏多次，還是再輸也冇問題，我隨時墊底，到命運迷迷，又自然低，仍是會衷心相信各位。年年如夏季，計我最起碼總會入圍，過去每串劇情鎖進我心底，即使日記逐秒逐秒都清洗，大笑的瞬間也忽然滲出變得的美麗，原來是你，再帶我過重睇，這應該有多滿世。多謝你哋每一位，你繼續。不相似兼相去極遠，卻已眼到屬邊已遠。我想這都極亂，你怕也是自願。誰會講珍惜這相遇人生短，但又否是一次瘋狂無計算。從來未甘願旁人鬧似説，六個人一起不作他説。就踏實各位，有了無下世，快為那交情使我着迷，我要分你自然，補上我心底。多次還是再輸也冇問題，就算是墊底，都令我迷迷，有時無謂，仍是會衷心相信各位。來年或要分開重播。我會感受你我，世事變陷入困境與等心，也許心裏不停切打。最絕望時想起這幾個名字，也夠氣魄去結束。係我哋，同時有些怨氣，記住我哋，孩子氣在加飛。笑到一天超索氣，就踏實各位，有緣無下世，計我最喜愛總會入圍，過去每串劇情鎖進我心底，有天人別，逐秒逐秒分清洗，大笑的瞬間忽然滲出發癲的壯麗，原來是你，再踏着過牆梯，寫篇交多100季，更想交多100季。想交多100季，想交多100季，姐姐都想100季，家姐都想100季，真心都想100季，全家都交到100季。Thank you，咁大家我哋呢首唔知有冇機會錄嘅歌啦，Together。